只是听这个声音。现在网上有很多汽车博主教大家修车，他说这种声音几十块钱就能修好了。今天我就把他的发动机打开来看看到底是什么坏了，是不是真的只要几十块钱就能给它修好。你们看这个车冒的是蓝烟，说明烧机油。把机油标识拔出来，果然机油一点都没有了。它这个发动机是带涡轮增压的，很有可能是涡轮增压烧机油，然后把机油烧干了，造成发动机异响。其实这种情况是可以预防的，比如机油没有了，仪表上会有提示，这个茶壶灯就代表机油灯。现在说再多都没有用，先给它把发动机干下来吧。拆发动机需要拆保险杠、大灯，还有机盖最好也拆掉，然后把防冻液放掉，这个防冻液还挺干净的。再然后就把水箱拿出来，把它放在这个边上。这个是涡轮增压的散热器，里面有好多机油，上面基本上已经拆完了。现在把车顶起来拆轮胎，轮胎拆掉之后继续把车顶高，然后把机油放掉。它的机油只有这么一点点了。然后把半轴拿出来，筐里面已经放不下了，把它放在外面，然后把车放下来吊发动机。我用的这个是汽车的安全带，非常结实。我们2月份修了6台发动机，所以现在比较熟练了，拆装起来也比较快。现在这个发动机已经拆下来了，我和刁师傅等一下把它分解开来。先把排气管拆掉，然后拿给小刁师傅。等一下，它这个烧机油这么严重，3元很有可能堵住了。用内窥镜给它检查一下，从氧传感器这里插进去，这个中间的还好，但是边上的有一些堵住了，这样会影响发动机的油耗和动力。等车主来了，跟他说一下，让他加几瓶3元催化清洗剂。大部分车主都知道3元催化是用来净化尾气的，如果它堵住了，年检就会检不过，而且积碳会越积越多，越积越厚。现在我要去干活了，先把它放在家里面，把正时壳子拆掉，然后用撬棍把它撬出来，然后转动曲轴，找到正时记号。现在记号找到了，一个在这里，一个在这里，下面还有一个，下面的在这里。装的时候就按照这个记号装就可以了。找到了就可以把链条拆掉了。它这个间隙好大呀。这个是可变气门技术。然后把缸盖拆掉，拆掉之后就可以看到积碳了。这积碳好严重啊，间隙也很大。如果把这些积碳除掉的话，汽车的油耗会降低很多。缸套上有一条线，这个是活塞环的缺口。现在就给它把活塞拆出来看看。这个是油底壳，里面有好多磨损的金属，这个不是铁的，所以就算把磁铁放在下面也吸不住。然后把大油底壳拆下来，开始捅活塞。好，快点！哎，小瓦已经拉了，用力锤一下。这个活塞环已经卡死了，4个活塞都要换掉。再检查一下曲轴，用手转起来还好，但仔细一看也是不行了。需要更换的我都用笔记下来了。活塞4件套、大修包、曲轴，这也不贵啊，才5000块钱。对了，还有个东西忘记了，就是这个涡轮增压，差点忘记了。你们看，这个轴承间隙这么大，这个也要换掉，不然还得烧机油。这个车的减震很软，你们知道为什么吗？快过来看，就是减震器漏油了。这个减震器有2个配件，一个是弹簧，一个是里面的液压柱。那这2个到底有什么作用呢？今天我就来做一个试验。这是一个正厂全新的减震器，不管是上还是下，它都会很慢很慢，上下很轻松，已经没有缓冲的效果了。现在我就把这个车的4个减震器的油全部放掉，然后开出去试一下，看看是什么效果。永远留在你的心窝，也许有一份爱，让
然后我用电钻把4个减震器的油全部放掉。4个减震器的油已经全部放掉了，现在我再把轮胎给装上去。这个车现在特别的软，就相当于4个轮的弹簧把车撑起来的。现在我就把车开出去试一下。Later， 你们看这条路特别烂，这些路都是坑坑洼洼的。我现在就把车开过去，你们注意看。你们想知道我什么感受吗？就像开山地越野车一样的，一蹦一蹦的，好刺激啊！但是汽车会这样摇来摇去的，哪怕是一个小小的坑都会摇来摇去的。我现在就把车开回去，然后用定焊把减震器的弹簧焊死，让整个车变得硬邦邦的，不会晃来晃去的。焊好之后，我们再开出来试一下。我修理厂有一个人来修车了，还是一辆奔驰。老板你好，你的车什么问题啊？我的车没有什么问题，就是下雨天那个看不清楚，想让你帮我看看怎么回事。好的，那我帮你看看。你这个玻璃很干净啊。你配点水试一下。好的。哇，确实，一喷水就看不清楚。你这种情况我经常遇到。到了晚上就像这个样子，根本看不清楚路。那这个是怎么回事？这个是油膜，一般清洁剂很难洗掉。我们这里有专门针对玻璃油膜的套装。你看，这个是油膜去除膏，这个是油膜去除液。这个使用起来很简单，把油膜去除膏挤在玻璃上，然后用擦板或者毛巾都可以擦，有油膜的地方可以多擦一会儿。雨刮片下面也要擦一下，因为油膜都藏在这个地方了。擦干净之后再用清水冲洗一下。现在我们再进去看一下还有没有油膜了。可以了，油膜没有了，现在看起来非常清晰。现在把这个车顶起来，然后把4根减震器全部拆掉，焊死。上面这3颗螺丝再拿掉，这个减震器就可以掉下来了。轻松拆掉1根减震。第2根已经拆掉了，后面2个弹簧可以一起拿掉。走过岁月，才发现世界多不完美，成功或失败都有一些错觉。沧海有多广，江湖有。第3根、第4根也已经拆下来了，现在我把它们都焊死。生命开始情不情愿。第1个已经焊好了，我们把这个弹簧现在拆出来看一下。不怕被你误解，谁没受过伤？这个弹簧现在已经变得硬邦邦的了，我拿起来丢一下，看一下会不会弹掉。我站上去试一下。这个弹簧现在真硬，我再给它装回去，接着焊第2个。全车都是硬邦邦的弹簧，配上没有缓冲效果的减震器，会是什么体验？等一下我做好之后带你们去体验一下。如果要飞得高，就该把地平线。现在我再焊这一根。现在4个都是硬邦邦的了，一点弹性都没有了。现在先把后面2个先装上。等了好久，终于把梦实现。前路弥漫任我放，幸亏还有你在我身旁。盼了好久，终于到今天。等了好久，终于梦实现。那些的风霜早就无所谓，累也不说。现在整个车变得硬邦邦的，我站到上面蹦都没有反应。走，我们开出去试一下。我又来到了刚刚这条路，这次我有一点紧张，我有点担心我的腰还有我的屁股。不再失望，不再期望，
四季。哦，对，好蹦啊！站在台上，也难免心慌。若要飞得高，就该把天忘掉。我的天哪！弹簧都跑掉了，好就看来汽车没有减震还是不行啊。测试完之后，效果大家都看到了吧？确实是太颠了，刚刚坐在车里面，感觉头都要顶到车棚了，差点腰都断了。今天拍这个视频，主要是想让大家一起了解一下减震器的作用。我是小兰，关注我，以后有修车的问题都可以问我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兰，今天给自己相个亲。我的净身高是1.62米，穿上鞋子的话是1.64米。我的体重是94斤，穿上衣服的话大概是96斤。工资的话，我是老板，没有工资，但是我拍视频做自媒体是有工资的。给你们看一下，这个是我这个月的收入，有1万多块钱，但是今天还没有到发工资的时候，所以不能体现。我老家是湖南衡阳的，我父母身体也很健康，老家有一套农村自建房，不过是我爸妈的，以后是留给我弟弟的。车子的话，有一辆坦克300，现在已经租出去了。这里还有一辆面包车，是我修车用的，但是现在已经打不着了。其实任何一种行业做久了都会成为一种爱好，包括修车也是一样。比如我这个车昨天开着开着就熄火了，然后就打不着了。现在我要开始修车了，我先启动看一下，还是打不着，把进气管拆掉，用手堵住节气门。这个方法可以判断正时皮带是不是断了，如果正时皮带断了，节气门这个地方就会往外出气。小调，有时间吗？帮我来发动一下。有。这个吸力很大，说明正时皮带没有断，气缸压力也正常。再检查一下排气管有没有汽油味，如果打不着的话，排气管肯定会有汽油味的，除非喷油嘴不喷油。再发动一下，没有味道，肯定是没有喷油。现在再检查一下喷油嘴，你们看，这4个就是喷油嘴。它里面是电磁阀控制喷油的，手放在上面会有震动的感觉。再发动一下，有震动的感觉，但是不会喷油。喷油嘴也没有问题。现在我怀疑是油泵坏了，油泵也是一个电机。电机的话，我们都知道，有时候拍打几下就好了。现在我用这根木棍去下面拍打一下油箱，看一下会不会好起来。小兰，你面包车修好了吗？还不知道，你再帮我发动一下。发动，看来真的是油泵坏了。现在我要把这个油泵拆下来，因为目前只是暂时性可以用，说不定哪天跑在路上就坏了。再往那边差一点。油还挺多的，来出来一点。好，先把上面的灰尘吹掉。这个就是油泵，等会儿我来测试一下，直接接电瓶看看会不会泵油。有震动的感觉，但是不会喷油。新的油泵我也买过来了，接上电瓶看一下会不会泵油。怎么样？出油了。小雕，你用手把它摁住。按住了。压力太大了，按不住。可以了，现在把它装进去。小雕，来，我们抬上去。这边抬高一点啊，不要顶了。OK 了，以后我就可以开着它出去修车了。